如果只搭配开灯声，也就是拟声音效，就是这个效果。可如果你会那么一点点音效设计的技巧，就是这样的效果。做法也很简单，只是在拟声音效下面叠加了一个加强的打击音效。所以你只要知道这个原理，拟声叠加加强音效，就能做出质感出色的音效设计。再比如这个例子，主角登场，原片是搭配的上升耳鸣音效，黑场的时候呢，叠加了 hit 打击，冲击力立马就起来了。音效设计一定要跟着画面的情绪走。再比如这个案例，要表达他突然睁眼看到希望，只搭配上升停止，好像感觉不到位。再叠加一个构建希望的上升，是不是感觉就对了？这就是叠加音效的魅力。我整理的音效库呢，都会根据使用场景中文命名。大家一开始学剪辑就可以直接尝试使用这个音效库的音效，能够高效匹配各种使用场景，精准定位所需音效。